现在私下跟我们聊天妙语如珠哎、欸，反正反应变得很快，没错，他变得很活泼，对，他会就是动不动吓你啊，闹你啊，捉弄你啊，对。哎、欸，那现在就是典礼只剩十天，两位优秀的入围者的心情是？很开心啊，其实我每一次能够有幸参加到典礼我都非常的期待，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爱电影人的盛会。嗯嗯，然后不管我可以到现场参与或者是我在家，常常很多段表演或者是大家在讲得奖感言的时候，我都会感动到一起哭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所以我觉得这一次我真的就是心情放轻松，然后很幸福很开心这一届可以到现场跟大家一起享受这个盛会。嗯，好的，那希望你可以有机会上台，谢谢，好不好？谢谢。然后我们再问问这位怪物新人李牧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金马男配角林柏宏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就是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到时候访问他你要小心。对，我会架一根棍子在他后面，不准往后。我现在其实蛮替你紧张的，因为我原本以为柏宏有搭档。嗯，然后发现你要独挑大梁。那天的惊喜就是我把李牧拉上台一起主持，这样。那你应该会变得很惨，你会变得更惨，比婷妮刚那一趴还惨。对，我觉得你不如拉他。哦，他主持的好像比你还要好一点。这次蛮开心，就是演到一个纯情的角色嘛，然后大家就讲说这是我演过的角色里面最正面最帅的一个。你不觉得最适合你吗？对啊，你真的好帅，对啊，在里面好帅，就蛮开心的。然后。我希望大家有发现，我为了演一个船员练壮的身体。对，就我只追求这个，就啊，有壮吗？有壮，好。接下来你有更重要的任务跟挑战，就是第58届金马奖颁奖典礼的主持人。典礼倒数十天，热情掌声欢迎主持人林柏宏要来了。典礼倒数十天，对 ，Are you ready now？我只能说 ready ready。 电影入围片子全都看完了吗？看完了，看完了。真的啊，好羡慕哦。几乎了，几乎，好棒哦，几乎看完了。对，那你说最佳导演奖得奖的会是何蔚婷导演、胡世新导演？这还需要说吗？哎，谢谢你给我这送分题。哎，不愧是主持人，真的知道什么场合要说什么话呀。对对对，青春试炼。请问是周梦红导演吗？没事，啊，没事，很棒啦，何导超强大热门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不过我们还是不能免除要来为你主持试炼一下，因为典礼倒数十天了。如果现在这个场合是，为什么你跟露露姐要做一样的事情？我玩不一样的。如果现在是金马奖颁奖典礼的舞台，你碰到了入围者陈婷妮，请问你要怎么访问陈婷妮？现场交给主持人林柏宏。这应该也是送分题吧？我们这么熟。对啊，我跟你说，你看，你有准备啊？不知道，你知道我玩什么吗？我准备了一个大招，很怕被主持人 Q 要，是被露露吓到了。对，那次有备而来。好，哎，对，有准备，吓死我了。哎，婷妮，你好。你好。啊，之前你演那个《火神的眼泪》跟《青春试炼》，我都好喜欢的。谢谢。糟糕了，你碰到点了，好可怕！你碰到点了，你跟我的交情，你讲话讲的这么……没有，我很紧张哦，我现在也很紧张。那你《青春试炼》要上映了，那个先告诉我们大家一下上映的日期是什么时候？11月19号。掌声鼓励！哇，点在哪里？好了，那入围那个金马奖最佳女配角，哦，上一次入围新人奖，这次入围女配，感觉是什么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很开心啊，对啊。哇，那有没有特别想要感谢的人？比如说是我之类的。好啊，谢谢柏宏，谢谢李牧。好啦，好啦，那13岁好短的女演员就是你了。好了，不要玩了，不要玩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然后那个祝婷妮入围顺利得奖。谢谢谢谢谢谢。我真的非常希望她可以得奖。谢谢谢谢。好，现在把这个主持棒交还给郭磊哥，谢谢柏宏。好，回到你要这样预设。你们两个刚刚是不是串通好的呀？你们两个真的是，我们真的蕊很久。想骂人是不是？明亮想骂人是不是？这主持人不在台上骂脏话，我要拔刀了，我要像明亮一样拔刀。掌声给我们最棒的主持人林柏宏，好不好？You are ready now。
真的啊。那到时候我 Q 婷你的时候，麻烦你给我多一点反应。好，我会讲很多啦。因为我刚是给你一个就是试炼嘛。真的是试炼欸。而且你刚看我的眼神，有一种你干嘛这样？对啊，我想不是，我说你是怎样？对，你怎样？而且我一直在那边看到下颚在发抖欸，你不能抖欸，金马的转播很直面的看向你特写，好不好？你 hold 住啦。我已经跟他讲好，他要当我的装脚，没想到他刚给我演这出。据点王真的主持人最怕的，不过你刚应接不暇，你是很棒，再次掌声热情肯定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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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生日愿望啊，就该拿的都拿呀。好，耶！生日愿望，好赞啊！他们两个啊，他们两个必拿，其他还好。导演也要拿，导演也要拿吧？对啊。如果有两个的话，是他们两个要拿，真的。